板呢，不是绳子的。咱们登记了，在梅西这还。一个是日，一个是月，年年分开。这两个差不多。你跟我走散了啊！طيب انا حاشتري هذا التذكار. شوف هو ده. شوف البرج المنور. 各位游客请注意，20点整的37号、79号游船马上就要开船了，就还没有登船的游客依次到验票口验票登船。各位游客请注意，20点整的37号。游船马上就要开船了，就还没有登船的游客依次到验票口验票登船。哎，那问一下人是有往码头出哪了？哦，好，谢谢哈。有点小冷。不下了还怪好哈。对，伪新娘。我就带了这一小段。谁就在一，就刺眼哈。
对，我们3个拍一个吧。好，我等一下，单独给他拍。对，我那边，我这边。别吵。你好，我可以客服。高啊！跟着我。你刚去找地方吃饭呗，等一下我就回来了。对，我发位置给你们就行了。你不用找那种什么的，你先去成员那里坐着等我们也得。好。回来先好，我们找个车过去。我在身上找个车过去。我在身上找个车过去。要扒我啊！改個真地。那么打吧。你们拍，下来。往这边走。是外国的吗？来，你手起来，摔了。Anh ơi.来了，快来吃广西三叶鲜果馅饭，3、辣、脆、爽，体验水果不一样的吃法，水果妈妈，你们说白了没？抓一撮啤酒，还桂林本地菜点20，开菜点小点心，黄连好吃，黄连面，你试试。来呗，你们坐在那边。他在干什么呢？阿杜就是干这个的。咱们干大边的那种。红包太贵了。係我哋唔啱啫。干嘛？小咪咪。啊？小咪咪，你干嘛？你看现在搞这么死。
Levanta paraguas. Đấy, thằng我，thằng我，谁呢？我都不敢呀。回收相间嘛。偷偷不看一下，要什么颜色的？15元一份。收听的，你要收听吗？全没。有路看没呀？应该有吧？我没从这边走过去。来，好了。桂花酿桃花酒单发售，也是个人手机派对专家，120秒的快速听闻，偶尔将更多的世界茶杯与现代快来接驳吗？在线的将贵州乡县开业千国现打桂花冰淇淋，广西公冷包，桂花酿3发酒，刘大爷，尝一尝吗？10元一包。 50块钱有6包嘞，可以看一下哈。我们做的是低糖的哈，都是纯手工自己现做的。手机里有50块钱有6包100元，是本包的话。谢谢，你不用写，你多多写。
不钱钱，好钱低至79元沙，79元沙。这个椰南瓜2楼南地渣来这个里面开菜花选菜，红高低至49不谈现切水果15元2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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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现切水果15元2盒。下面怎么样？拿什么？好，2张。没有，我去那边的。桃花酒、桂花酒、山花酒，免费品尝。买那么多，都有。桃花酒、桂花酒、山花酒。20哈。多点垃圾哦。20元。好的，那个不放那个。女的不要啊，好的，你的再烤。多少钱呢？那个黄瓜车哪天？开到车吗？开到车吗？有啦。等一下，我给你传一下。花的啦，你有给到我听完。桂花酒、桃花酒免费试喝，牛排、牛肉全国包邮。桂花
哎，你问那个漂亮，因为他租了那个。租不租我们他不行吗？京西收看13展。我拿来了。啊，有一次性手套吗？有。给一个。好。有1块、2块、3块、4块的。内裤5块钱，网易飘飘、网易选选、狗哥撸购，千万不要错过，全部5块，全部5块，买到就是赚到，买到就赚到了，全部5块，全部5块，网易飘飘、网易选选、狗哥撸购。来了来了。桃花酒、桂花酒、三花酒，免费品尝，免费试喝。他是你的。你们是我们的。你拿了一个吗？啊，这，我们10个啊。这是他的啊，你为什么要拿一个呢？啊，就是。这个多少钱一份呀？10块，10块。这份是吗？哦。我西餐色拉果酱烧烤现成现烤，举手不要等了，马上好了啊！美女，这个是小吃哪一份吗？美女？来烧烤啊！我应该也是大型我大的节目可的。鱼啊有。